那么在1967年的6月24号的时候，位于英国的一处狭窄的洞穴内发生了一起令人窒息的灾难。当天有一行人组队前往了英国一处地下洞穴探险，可正当一行人才前进到一半时，地下洞穴外面的天空突然下起了倾盆大雨。如果这个洞穴的地理位置好一点也就没有什么了，可关键是这个洞穴的洞口正处于一个地势较低的地方，地面上的水正在不停地往里灌。现在整个地下洞穴都存在被水彻底淹没的可能，可身在地底深处的探险者们并没有察觉到洞穴即将被淹没，洞穴里狭窄又黑暗，这一行人是否可以逃出升天？那么下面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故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无话不聊的 Boring。今天我们来聊莫斯戴尔洞穴惨剧。莫斯戴尔洞穴位于英格兰北约克郡，在西约克郡和坎布里亚郡的交界处，这里自然风景秀丽，四处分布着各种奇形怪状的洞穴。洞穴内部的通道错综复杂，又黑又窄，让人感觉十分神秘。而在约克郡谷最有特色的洞穴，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莫斯戴尔洞穴。这是一个非常有挑战性的洞穴系统，是由雨水常年冲刷形成的天然石灰岩洞穴。所以里面非常容易积水，许多通道都需要长时间的在水里爬行，水位最高的地方甚至能淹到脖子。大部分的通道都很狭窄，需要趴下来慢慢匍匐前进。一旦室外下起了大雨，洞穴内大部分区域都会被彻底淹没。如果此时有人在里面，那将会非常危险。已经有人探明的区域长大概 10.5 公里，最深处距离地面76米。这个洞穴被英国洞穴协会认为是最难探索的洞穴之一，对人的耐力和精神上的考验非常大。莫斯戴尔洞穴的入口处位于一块岩壁的底下，地势光从照片上来看就很低了，附近还有一条小河，沿着这条河流走就能看到洞口。可一般人根本不会想着进去里面探索，因为光是看着就感觉幽闭恐惧症都快犯了。洞口隐蔽又狭窄，一次只能通过一个人，而就是这样危险又少有人踏足的洞穴，刚好就成为了某些十分热爱冒险之人的好去处。而出生于1941年的戴夫·亚当森十分热爱这类洞穴运动，他毕业于利兹大学，是英国一所顶尖的公立研究型大学，是世界100强名校。戴夫性格好，容易相处，而他最大的爱好就是前往各种各样的洞穴探险，尤其是喜欢去从来没有人进入过的洞穴探险。每到假期就会约上几个朋友，带上专业装备去各地探洞。他喜欢那种充满未知、充满了刺激又恐惧的快感。不过也不是每次都很顺利，也会遇到很多困难，但还好每次都能化险为夷。而在1967年的夏季的某一天，26岁的戴夫·亚当森和已经订婚、同样爱好冒险的未婚妻22岁的莫拉格以及其他8人组建了一支10人的探险队，一共8个男的2个女的。队伍中有的是朋友，有的是探洞俱乐部的成员，还有的则是热爱探险的居民。他们这次准备去位于约克郡谷的莫斯戴尔洞穴探险。我们来看看莫斯戴尔洞穴的内部构造。如图所示，左上角这里是洞穴的入口，内部洞穴分支错综复杂，常年都是伴有大量的积水。这里是名叫粗糙通道的地方，因为这里的通道是比较宽敞的，甚至是可以让人在里面直立行走。而继续深入洞穴就会变得恐怖起来。这个地方是叫膝盖破坏者交界处，这里的洞道非常的狭窄，需要趴下身子匍匐前进。这里会有一个分岔口，如果此时你往左走，你会到达一个叫隧道洞穴的地方，这里洞道崎岖，十分容易迷路。走到最里面是一个叫做西尾洞的地方，这也是这个洞穴目前已经被探明的最深处。回到膝盖破坏者的交界处，如果此时你往右走，你会进入一个叫利基马拉松的道路，往另一边走为马拉松赛跑的道路。无论往哪边走，最后其实都会到达一个区域。两条道路十分狭窄，路程又特别长，都是需要爬行才能通过，而且到了雨季的时候，这里很大的概率会被淹没。通过这里以后会到达高起尼洞，也就是这里。戴夫·亚当森一行人10人来到这探险的目的，就是为了到达这个莫斯戴尔洞穴的最深处，然后看能不能继续往里面更进一步的探索，打破别人已经探明的地方记录。已经有多年探洞经验的戴夫，此次做了充足的准备。他们一行人甚至还携带了微型炸药，准备到达更深处的时候，一些进不去的缝隙炸开之后，可以探索进入更深的地方。而就在他们探洞的途中，一场突如其来的倾盆大雨打了所有人一个措手不及。1967年6月24日，这天是个星期六，天才刚亮，戴夫一行人就到达了莫斯戴尔洞穴的入口处。但此时的队伍中出现了2种不同的声音。戴夫·亚当森与队伍中的另一名队员起了分歧。戴夫认为他们已经带够了充足的装备和准备，应该要进入洞穴的最深处进行更深入的探索，寻找新的洞道。但队伍中的另一名成员认为他们不是专业的探险队，探索新洞道的事情还是太过于勉强，对于他们来说实在是太危险了，只在洞穴入口附近的洞道探索就行。如果发生了危险，那么随时都能及时的退出洞穴。10个人的队伍中，有人支持戴夫的想法，也有人赞同就在洞口转转的想法。一群人争执了一会儿，然后就决定让大家分成2组，一组由戴夫作为领队，一共6人。戴夫将带着大家携带设备前往洞穴的最深处寻找新的洞道，而另一队人则是由4人组成，领队为谢泼德。这4人只会稍微在洞口处的洞道探索，并不会深入走太远。到了当天下午的2点钟左右，一行10人带着装备进入了莫斯戴尔洞穴。洞穴内漆黑一片，伸手不见五指，只能借助手电筒的灯光才能看清路面。到了位置后，按照计划分成了2组行动。戴夫6人进入了左侧的道路，
这里可以直接通往洞穴的最深处。洞穴内十分潮湿，有些地方还伴有泥浆，水坑也是特别的多。戴夫6人带着很多装备，所以前进的速度十分缓慢。其余4人进入了另一侧的洞穴，通过狭窄处后就会有一个比较宽敞的大空间，人在里面可以直立行走。然后4人就在这里进行探索，但这里几乎已经被无数人探明过，所以几乎没有发现什么新的洞道。冒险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时间从下午2点来到了下午5点，一行人已经进入洞穴内3个小时了。4人小队已经完成了对洞道的探索，已经回到了洞口。之后，他们前往了附近的一个废弃小屋子里面休息，等待着6人小队的归来。但此时的天气似乎有点变得凶险起来，天空中下起了小雨，一点小雨也没有什么。可渐渐的，天空中的乌云越来越多，感觉一场大雨即将来临。但在洞外休息的4人小队并没有想到会有什么大问题，可能另一队人应该在返回的路上了，不久就可以和他们会合。但他们似乎错了。4人在洞外等待了2个半小时之后，此时的时间已经来到了晚上的7点半，倾盆大雨笼罩着这个地区。令4人感到隐隐不安的是，另一组人直到现在也没有回来。戴夫的未婚妻莫拉格没有跟随戴夫深入洞穴，而是在这4个人当中。莫拉格感到十分担心，于是就独自一人去到了莫斯戴尔洞口查看情况，等待着戴夫一行人的回归。比较幸运的是，莫拉格观察发现，虽然现在雨下得很大，但是洞口附近的河流水位还没有上涨，洞穴内部应该也没有进入太多的水。然后莫拉格就回到了小木屋，把消息告诉了其他3人。等了许久的3人得到消息后，觉得继续等下去也是无聊，于是就想着去找个地方喝2杯。然后一行人就开着车去附近的小镇的酒吧喝酒。只有莫拉格一个人比较担心，便没有跟着他们去，所以继续留在废弃小屋继续等待。时间来到了晚上9点钟，天空中的雨比之前下得更加的猛烈，似乎这雨要下一整晚，完全没有停下来的意思。莫斯戴尔洞穴洞口的地势比较低，现在雨水已经不断的流向里面，已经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湖泊，洞穴入口已经被完全淹没在水中。莫拉格看到眼前的这一幕，感到非常的恐惧和无能为力。他现在知道，恐怕洞穴内部的6人现在的处境十分恶劣，如果不赶紧展开救援，或许他们永远也出不来了。于是莫拉格开始疯狂的奔跑，在狂风暴雨中狂奔4.5公里，来到了当地一户居民家里求助，居民立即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几分钟之后，约克郡谷地区所有的洞穴探险者的电话纷纷响起。正在喝酒的小队中的3人也注意到了这个电话，他们此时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他们赶紧带着已经湿漉漉的探险装备，开车返回了莫斯戴尔洞穴进行救援行动。与此同时，周边的几个地区的探险爱好者也都纷纷收到了消息，纷纷自发赶往莫斯戴尔洞穴进行救援行动。晚上11点10分左右，令人震惊的是，陆陆续续有100多名救援人员来到了莫斯戴尔洞穴的入口处。此时的洞口已经完全处于水下，要想进入洞穴是不可能的。这是当地第一次遇到这么严重的洞穴被困事件，大家此时都没有救援的经验，完全不知道该如何行动才能让里面的人获得一丝救助。数百人站在雨中看着水下的洞穴入口，毫无办法。之后又过了一阵子后，当地消防队和居民组成的救援队又到达了现场，消防车、挖掘机、拖拉机等设备也陆陆续续到来，救援行动终于开始。一开始大家也尝试先挖出一条排水渠排水，同时另一伙人在地势高的地方修建一个临时水坝，防止上流的水进入洞穴。一下子整个莫斯戴尔洞口都忙了起来，有工具的用工具，没工具的用手挖，所有人都在出一份力。而且陆陆续续的也有人往洞口这里赶来，浩浩荡荡的救援行动忙碌了1个晚上。一条长90多米、宽2米、深3米的排水渠被挖了出来，以及一个长64米、高4.5米的水坝，但是临时搭建的水坝，所以不是很稳定，在大雨的持续夹击下，水坝有些快撑不住了，人们又不断的往上面加沙袋加固。可尽管这样，莫斯戴尔洞穴的入口还是在水下无法进入。第二天清晨，太阳缓缓升起，救援队使用了19台消防水泵排水，洞穴入口处的水位才有了明显的下降。随着水位的下降，洞口终于露出水面，有探险者带着救援小队，带着潜水设备进入了洞穴，想要找6人被困的位置。谢泼德也毅然决然加入了救援小队，再次进入危险的莫斯戴尔洞穴。被暴雨浸泡的洞穴十分危险，到处都是泥浆，有些地方可能会被水弄松动，随时可能塌方。当救援队到了粗糙隧道的时候，其中谢泼德说他突然听到了戴夫等人的求救声，但其他人什么都没有听到。他们认为谢泼德可能是太紧张了，都劝他回去休息，但他却坚持要继续，要亲自找到戴夫等人。后来又来到了膝盖破坏者处，进入了马拉松赛跑区域。他们发现这里有被水淹没的痕迹，队伍里安静的没有一个人说话，感觉被困的6人生存几率已经很小了。就在这时，洞穴上方突然传来了一声巨响，洞穴的某处塌方了。现在的洞穴十分危险，如果继续深入，很有可能会再次发生意外。就在他们准备原路返回时，一名队员发现了一盏探照灯，救援小组决定继续探索。
没多久，他们就在一处裂缝里发现了2名躺在地上已经离世的男子。救援小队又再次前进，距离之前发现2人较远的位置，再次发现了3名已经无生命体征的队员，这其中就有当时年仅26岁的戴夫。此时，现在6名被困的人员已经找到了5名，而剩下1名的生存几率也很小很小。之后，救援队也没有找到那最后1名遇难者。大家原路返回，回到地面后，救援队把这则悲痛的消息告诉了大家。大家一时间情绪崩溃，开始哭泣。事件发生后的第3天，救援队又再次进入洞穴，来到了之前发现那5名遇难者的位置寻找。终于在一个狭窄的缝隙中，救援人员发现了一顶白色头盔，里面有1名男子，身体被泥浆和岩石覆盖，裂缝实在是太窄，救援队进不去，进行了呼喊也没有回应。这次6名遇难者的遗骸都被找到，但是想要把他们的遗骸带出来还是太困难了。于是他们用混凝土封闭了莫斯德尔洞穴的入口，当然这是在取得地方政府同意后。莫斯德尔洞穴成为了6名探险者的墓地，但洞穴被封闭后受到了许多探险者的反对，他们认为这里是一处没有探明的洞穴，就这样被封起来太可惜了。不久之后，洞穴再次被开放，只不过进去的人要后果自负。之后，当地的教堂为遇难6人进行了葬礼，很多探险者前来参加。事发3年后，另一群探险者来到这里，将6名探险者的遗骸搬到洞内一个无法被水淹没的地方。之后，这个洞穴又发生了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，有的博主进去后探险声称，在洞内捕捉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。探险者认为这是6名遇难者的声音在洞内回荡，有专家认为这只是水滴滴落在岩石上产生的噪音而已。直到现在，莫斯德尔洞穴仍然是非常具有挑战性的地点之一。现在的洞口处你会看到一块纪念碑，记录着这洞穴所发生的故事。大家外出游玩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那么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记得不要忘了传点赞加关注。我是花不了的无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